好，今天我给大家录制一期关于 C4D 中使用这种音乐去驱动它这个波形，这种效果在胡迪尼中是通过 Solver 解算器，那么 C4D 中它是没有 Solver 解算器的。那么怎么去实现这个效果呢？我暂时还没有看到网络上有相关的这种教学，动态效果还是比较感兴趣，然后我自己在 Houdini 中制作了一个类似的这个效果，然后我用 C4D 的工具重新去制作了一个这种效果，我会给大家讲解需要注意的一些事情。效果器你直接去这样子去做，它是没办法实现的啊，它会有一些技术问题因为我自己也尝试了一下，看起来它很简单，但是它中间是需要一些技巧的。然后我今天给大家录制一下怎么去制作这种效果。好，我们首先需要3个步骤来实现。第一个步骤呢，就是我们需要一个矩阵，这个是矩阵，我们先有一个矩阵。我这里使用这个线性至于这个你这个数量就是说它这个要多宽，对吧？我这里是使用30个，例如你要细腻一点，你可以改成60都可以，这个是根据你需要。然后它现在是偏移了这个世界坐标你这里可以是通过，例如我这个是20，然后我们可以把它在这里把它挪过来，让它在居中这个可以这样子去调整。好，然后呢，我们在这里给它添加声音效果器 Sound Effect， 然后还有个 Delay。那么它现在是没有任何动画的，对吧？它现在没有任何动画。然后呢，我们给它添加一个声音效果器，我们打开，然后把它这个位置的这个影响这个运动，只是在这里调用了一个音乐素材。然后呢，我这里是使用了一个这里是 Delation， 是这里有一个叫 Frequency， 这一个从左到右这样子这些点，把这些波频给它映射到这个范围内，随便找一个，把这个 distribution 这里是用 distribution， 然后 attitude 它这里默认是一个这个框是可以调节的它现在如果是我们把这个打开，我们这个框显的是在这里，它是没有任何效果的，一定要把它设置到我们想要的映射在我们这里这个范围内的这个效果。例如我要它是在这个范围内，然后我们把它影响的是在位置的 Y 轴它这个时候呢，对应的范围就是我们映射到这个矩阵上面的这个区域。然后我们再重新播放看一下，对吧？这个就是整一个动画的动态效果。好，然后呢，我们可以给它添加一个 delay 的话是使用这个 blend， 那么它这个动态它就不会那么生硬。OK， 好，这个就是第一部分然后呢，我们需要